何先生在杭州萧山宁望府买了房子，开发商是杭州滨景房地产开发有限公司，楼盘还没交付。他说不少业主都很关注隔音问题。因为我们在这个小区的这个位置也比较特殊，对面是这个建设四路，有大车，工程大车特别多，然后还有高铁，旁边是这个通城高架，所以我们去跟开发商去沟通，去做这个噪音的检测。何先生介绍，之前和开发商沟通，业主希望派代表参与噪音检测的过程，开发商没有同意。后来有业主发现小区里一间房子的推拉门窗打了泡沫胶，何先生提供了照片。因为有业主去了解到了，因为有业主进到他自己的房间去看到了，打了这个泡沫胶，将我们这个推拉门全部去封闭起来了。那我们是怀疑他在做这个噪音检测，不让我们业主去参加，可能会有这个作弊或者是造假的这个行为。找到小区开发公司的办公点，对于打泡沫胶的情况，项目负责人这么解释：之前也反正跟业主也说过这个事情，后来了解到呢是这个门窗单位的这个工人啊，和这个门窗单位发生了一些劳资上的一些纠纷，那么这个工人呢等于说是恶意为之的，就搞点破坏什么的。哎，目前就一个，我们也在排查，发现这个问题以后呢，我们也对业主做出了承诺，这块东西我们在交付前，我们会把这个受过污染的这个窗啊个门啊，就主要是那个门这里的那个，我们会更换掉的。噪音检测的过程为什么就是没有允许业主？因为我毕竟是个在建项目，是吧？非工作人员、非项目的工作人员是不允许进入工地的嘛。而且这个事情，街道和社区他们会做好监督作用，留一个影像资料拍摄。包括我们在回复给业主的时候，我们也说了，如果在做检测的时候，我们肯定是保证这个检测的房间内的这些门窗是能够达到正常的开启和关闭的这个状态的。除了噪音检测的事情，何先生还反映，小区北侧有一排商业用房，南侧这块绿地被住宅区北侧的围栏分割成了两部分。他认为划分给商业用房区域的绿地面积太大，1500方的绿化面积被这个开发商做了这个墙，围墙给围起来了。而且是靠近商业的一部分，因为整个小区的外侧有一圈商业，是我们实际的商品房业主是没有办法享受到的，我们使用不到。针对小区北侧的绿化面积划分情况，项目负责人表示是按照规划施工的。从项目的报批到我现场的施工，我都是合法合规的，包括我在项目销售的时候也都给公示告知过业主，包括那时候沙盘展示也好，都告知给业主。何先生表示，接下来还会通过主管部门跟开发商进一步沟通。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